为了让更多民众了解到失智症需求，也搭建起完善的社区照护网，花莲市公所今年首度和慈济科技大学长期照护研究所合作，29号下午在花莲市卫生所举办了112年度整合性预防及延缓失能计划第一次推动会议，也签署了合作意向书，期盼可以提升大众对失智症的认识和友善态度。在多方的见证之下，花莲市长魏家彦协同卫生局建筑科长詹瑞慧、慈济科技大学长照所长宋慧娟共同签署112年度整合性预防及延缓失能计划失智友善社区合作意向书，而这也是花莲市首次成立失智友善社区推动委员会。家彦在这边的立场也希望说，我们把这些预防失智症的一些，可能防御性的一些，包括我们一些计划吼，都能推展到我们所有的社区，让大家知道吼。那我们知道，其实失智症其实可以早期先发现吼。那有一些，比如说在家里的一些年长者吼，请我们的家人都要随时注意一下他们的状况吼。为了让更多民众能够了解到失智症的需求，也搭建起完善的社区照护网，花莲市公所今年首度与慈济科技大学长照研究所合作，29号下午在花莲市卫生所简报室举办112年度整合性预防及延缓失能计划第一次推动会议，期盼能提升大众对失智症的认识及友善态度。市公所这边的合作就是会先在5个里。那我们会办理一些失智友善天使的培训，还有在社区里面做民众的失智友善的宣导，那也会特别家政班，还有就是绿色照护站的一些就是长者或者是学员一起推动这样的计划，然后也特别会针对花农的学生来台培训他们作为失智友善天使一起参与社区的这样的一个推动的活动。那在过2年，其实全花莲市的65岁以上人口会到25000人，也就是1/4。那感谢就是学校的这个团队，那我们会帮就是这些计划的人力和资源先进入到我们16个服务站，那再跟各社区发展协会来做合作。根据111年12月统计资料显示，花莲市老年人口比率约为18.21%，人口数达18132人，推估失智人口约有1451人。市长魏家彦表示，在高龄化时代之下，市公所期盼能让失智友善的理念走入社区，也透过预防及宣导，提醒家属多加留意相关状况，及早发现才能够及早接受医疗资源协助，进而延缓病程，延缓失能。记者徐立勤，花莲市报道。